第七届运动博览 Sport Expo 入场人数和参展商都比过往多了 50%， 现场还有很多精彩的活动和摊位给各位 Sport Lovers 买、玩、看和听。现在就和你们一起回味一下那三日的盛况吧。I'm a sports lover。 继续做运动去影响身边人，一起运动生活，运动生活，越来越靓仔靓女啊，最紧要啊，唔该晒。一二三，倒落嚟啦！哇，睇下我哋充满色彩啊！我哋台上面嘅每一位嘅运动素人啦，以及咧我哋所有嘅嘉宾，同埋我哋三位嘅运动员，多谢你哋。I'm a sports lover, yeah! I'm a sports lover, yeah!住下年嚟运动博览啦！运动博览，下年见。